这是一张神秘的卡牌，在普通人眼中它就是一张用来娱乐的纸牌，但是它却可以替人实现愿望，哪怕是做姐姐的想要把弟弟变成老公这种愿望都能实现。现在全国上下的学生都在玩这个纸牌，而女主肚子被哥哥送了一副卡牌后，却发现被称为玩家分身的角色卡牌突然动了起来，而且还会说话，但只会重复一句战斗战斗。鹿子被这个诡异场面吓了一跳，根本不明所以。本来哥哥送这副卡牌只是为了让鹿子可以融入身边人，毕竟自从转学后鹿子就一直没有交到朋友，这让哥哥和奶奶都很担心。等到第二天，他看到同学们果然都在玩这个卡牌游戏，可内心胆怯的他还是不敢上去。随后鹿子的同学红绫游月却找到了他，因为他也有一张会说话的卡牌叫花袋小姐。游月介绍，用这种会说话的卡牌的人被称作选择者，普通人听不到角色卡牌的声音，而只要不断与其他选择者对战，卡牌持有者就能够实现自身的愿望，成为梦幻少女。但是如果说要三场对战，就会失去作为选择者的资格，对应卡牌里的少女也会消失。接着游月二话不说便拉着鹿子对战，随后二人便场景切换来到真正的卡牌战场。鹿子完全不懂游戏规则，幸好有游月的双胞胎弟弟相月的指导，鹿子才懂得出牌。他认为决斗就该光明正大。然而意外的是，鹿子分身小玉比游月的花袋厉害，但最终因为巡逻老师发现他们没去上课而打断了对局，两人却因此成为了好朋友。游月在这之后便不再找鹿子战斗了，其原因是因为他不想被弟弟相月讨厌。但不管是什么原因，鹿子也因为卡牌而收获到了第一个朋友。看着卡牌里小玉的可爱模样，他愈发的喜欢。隔天游月带着鹿子要去找挺有人气的平面模特精决斗，但去了这天却被女孩依依捷足先登。依依在和金的对战中不仅被金打得溃不成军，连她内心想要朋友的孤独也被金的角色卡皮露露看得一干二净。金不断嘲笑依依那可怜模样，依依的精神处在崩溃边缘。这种杀人诛心的决斗让游月特别不喜，打算强行中断比赛。但中断比赛的条件必须得是对卡牌决斗不知情的人才能唤醒进入决斗场的恶人，所以即便不是选择者的相月也无权干扰对局，而如果是选择者干扰了对局将会受到严厉的惩罚。最后依依被彻底打败，看到这么强的金，游月有些害怕了，于是想要带着游月去卖卡牌的店里研究战术，但游月不想去，因为游月误会弟弟喜欢着店员桃香，而游月从小就暗恋着弟弟，他做梦幻少女想要许的愿望就是把弟弟变成老公。第二天游月在和金对战的时候，依依找上了他认为很弱的鹿子对战，而鹿子抱着希望自己的输能够让依依更接近自己的梦想而同意了对战。对战开始，因为鹿子不想赢，所以他的小玉在要发力时力量消失，这时小玉说他不想输，而依依发觉后也说自己想要堂堂正正的打，而且他的目的也只是想要交到朋友而已。想到自己跟游月的相识，鹿子放开了手去决斗。在这个过程中，他体会到战斗能够让他热血沸腾的爽，他喜欢上了战斗，而最终他也获胜了。赢的时候小玉的身体发出白光，成功进化了，这是更接近梦幻少女的表现。最后依依和鹿子二人果真成为了好朋友，反观游月那边却输惨了，因为他的牌并没有金的好，虽然是金赢了，但是他的分身却并没有进化，所以他的心情也不是很好。在之前的对战时，游月喜欢弟弟的愿望也被金残忍的奚落嘲笑，让他的内心备受煎熬和折磨。这份禁忌的感情本身就是藏匿在游月内心的最深处，情绪失控失败也是必然的。可金在赢了游月后并不满足，他不理解为什么自己获胜了那么多次，可卡牌却迟迟不能升级。外表甜美可爱的金在自己房间里终于露出了暴力的一面，甚至威胁皮露露说出升级的关键，否则就撕了他。但皮露露只是告诉他，升级的关键是让决斗者的梦想交汇在一起，而不是光靠胜利。之后金让人帮他找来鹿子，虽然游月带着鹿子逃跑，但终究是寡不敌众，鹿子被带到了金的面前。而鹿子不仅见到了金，还见到了金最嫉妒的女人伊绪奈。但伊绪奈是比金人气更旺的模特女王，金本来想要跟鹿子决斗，但是因为有事被人带出房间。伊绪奈看穿了鹿子迫切想要再度体验战斗快感的心情，也看穿了他没有任何的愿望。伊绪奈冷冷地说道，没有愿望就在作为选择者战斗，这是亵渎，是不可原谅。说完他便也离开了房间。而伊想要朋友的愿望已经实现了，所以他已经没有想要继续战斗的想法了。然而他的分身绿的却为此忧心忡忡，一直劝依依把他扔掉，但依依把他当朋友，所以肯定不肯。这天依依和鹿子二人约好了去参加卡牌比赛，他很开心，因为自己终于像普通人一样有了朋友。然而这时伊绪奈却找上了依依，骗他开了战场，结果依依落败，赢了有望成为梦幻少女，可是一旦输三次，卡牌持有者将会遭到反噬，不仅会失去分身和对选择者的记忆，而且还会导致愿望永远无法实现，且变得更严重。
说难听点，就是你渴望成为富豪，但是资格被剥夺后，你得到惩罚将是一辈子做个穷人且无法翻身。输了三次的依依忘记了身为选择者的一切，也忘记了路子和优越，甚至只要有可能成为朋友的人碰到他，他都会感受到疼痛而害怕远离。最恐怖的是，原本他写的日记都会不断消失，不会给依依任何回想的机会。这些事被路子和优越知道后，二人心情都很难过，很复杂。特别是优越，他已经输了一次，再输两次，他的相遇就再也没有任何可能了。而路子却在过后碰到了金，金猜出依依的遭遇，并幸灾乐祸地说：“依依是土包子，本来就不配拥有朋友。”路子听完很生气，决定打败他，让他向依依道歉。金的对战方式一直都是通过皮露露看穿对方愿望而嘲笑来打击对手士气，可路子是个没有愿望的人，所以最终金被打败了。金在知道他没有愿望后，生气地质问：“为什么没有愿望的人要来摧毁他的愿望？”路子被这么一问，反而有些愧疚了，因为对战时他真的很愉悦。可是如果获胜就会伤害到对方，金的愿望是摧毁伊绪奈，所以才被逼着去找萌新对战，想着能够升级，现在却被打倒了，还失去了工作，因为满脑子都在想着找到洛泽打败好许愿摧毁伊绪奈，却导致金系的人一直找不到金，最后有人来替补顶上了金，愤怒的金被伊绪奈嘲讽而开了战场，结果就彻底输给了伊绪奈。而从小游月和相月都黏在一起，导致外界流言蜚语不断，这些天因为游月故意躲着相月，相月开始和其他伙伴玩了起来，甚至有女生来警告游月不要总黏着相月。游月心灰意冷，想要逃避，于是他接受了一个陌生女孩千音的战帖，但是他却赢了。想着可能会被他人抢走的相月，游月痛苦纠结，他又想干脆放弃这个愿望，又想抓住赢的可能去留住相月。他最终决定抓住希望，开始到处寻找选择者对战。而依依总觉得内心少了什么期待，痛苦的闭门不出，他的母亲很担忧而找到了路子，路子只能懊悔痛哭，却啥也不能做。所以路子不希望游月继续重蹈覆辙，决定找到游月继续阻止他对战，但他先碰上了伊绪奈。伊绪奈说他也没有愿望，只单纯的享受对战时的那种热血感觉。路子也超想战斗，于是跟他决斗了一把，双方尽情的战斗，势均力敌。在小玉占上风时，却有不知情人打断了对战，所以未分出胜负。慢慢的，路子对于超想战斗的自己感到惶恐，因为只要在战斗中，伊伊的遭遇还有游月的处境就完全被他抛在脑后。这时，游月找到说金在找他俩，于是他俩来到了一处废墟中，结果看到了输了三次的金，脸上有道丑陋的伤疤，他的模特人生全毁了。路子更加懊悔了，于是劝游月不要再战斗，可是游月并不听。他不断的战斗战斗，终于赢到了成为梦幻少女的这天，但是他却跟自己的分身花袋互换了身体，他成了卡牌里的角色，而花袋变成了他。很巧的是，游月作为卡牌却到了依依的手上，花袋用游月的模样大胆的对相月表白，把游月想说的所有话都告诉他，结果相月也表明了一直以来都在等待着喜欢游月的心情，姐弟竟真的如此神奇的走在了一起。但残酷的是，现在游月是花袋，这真的是愿望完成吗？而依依现在则带着新卡牌游月找上了路子战斗，游月把这个残酷的真相告诉了路子，而且如果分身将这些事告诉赤卡者，那么分身将会永远在卡牌里待着而无法出去实现愿望，所以这也是花袋之前不敢告诉游月真相的原因。而这一切都是一位叫简的女孩告诉游月的，那是在一间纯白色的房间里，游月也没有想到命运将她送到了依依的手上，但依依是她的朋友，所以她没办法靠牺牲依依来成全自己的愿望。这场战斗还没有开始，依依便病倒了，看着忍受巨大痛苦也想要朋友的依依，由于决心放弃自己的梦想，他被路子带回了家。路子带着他亲眼看到花袋和相月成为了恋人，实现了游月的愿望。可悲的是，游月竟然感觉满足了。可这天，狂战分子伊绪奈发布了粉丝邀请函，内容是邀请所有的选择者，想要在这天对战所有人。一直以来，路子都在思考自己到底有没有愿望实现，直到这天，他才明白了，他的愿望就是所有被困在卡牌里的人都能够从卡牌中走出来。小玉听了却不同意，因为这很可能让路子变成最后一张卡牌。小玉从最初的只懂得战斗，到变成现在的已经把路子当作最好的朋友。可路子执意想要实现这个愿望，所以他去了见面会。伊绪奈将对战采用淘汰制，最终胜出的人可以和他对战。路子为了自己的愿望努力着，但是小玉暂时还没有跟他一条心。期间，他们和依依成为了对手，依依变得很厉害。路子和优月发现依依的脑海中还残留着三人的片段回忆，便一直在求他想起来吧，让他放弃战斗。但其实依依在之前昏倒时便忍受着撕心裂肺的痛苦，把回忆给找了回来，而他现在继续战斗只是为了能够让游月成为梦幻少女，从卡牌中解脱出来。友情就是这么美好的东西，小玉也想成为路子的朋友，所以最终
他也下了决心为了鹿子愿望而战斗，所以小鱼一击打败了一。等鹿子来到总决赛和一群男真正战斗，征战战斗异常激烈，仍旧是势均力敌。然而中途简却将小鱼带到他的白色房间里，他说鹿子的愿望只是为了他的朋友有月和一，他才想和小玉交换变成卡牌，鹿子才不是为了小玉。小玉不相信，因为鹿子跟他约定好了不会变成卡牌，而是会和小玉一起生活在现实世界中。为了知道鹿子的真实想法，小玉努力的战斗。在他和鹿子已经稳赢的那一刻，小玉明白了鹿子早就做好了打算成为卡牌的准备，所以小玉拒绝成为梦幻少女，她消失了，和伊君奈赢得了比赛，和他的分身互换身体，他成为鹿子手中的全新卡牌。以上解说是来自2014年的神奇动画《选择感染者》，不知道看完后大家搞懂设定没有？做事能够完成愿望，不过就是假的。你输三次就会发生跟你愿望相反的凄惨遭遇，你赢了无数次，纸牌的人就会出来占据你的身体，且不需要通过你的同意，然后替你完成愿望。输了很惨，赢了更惨。在第八集出现这个黑暗设定后，其实关于罪与罚的讨论就来了。除了主角以外，所有人都受到了惩罚，他们击败对方达成自己的梦想，确实需要建立在他人失败随时可能被惩罚之上。而伊训奈和鹿子两个同样没有愿望的人，却在最后一个被变成卡牌，一个没有遭到谴责。我还没有去看过第二季，所以光从第一季来点评的话，鹿子跟伊训奈的区别在于，两者一个是单纯享受且破坏他人追梦，一个到后面是想救赎所有人。如果说金伊还有由于他们都是自私，那么伊训奈则是一个特别恐怖的人，没有愿望就享受让人受到惩罚，这样的人同样需要遭到惩罚。唯独在设定上会自我反思且心怀他人的鹿子才得以存活。总而言之，设定是特别有意思，但作为想要推广卡牌而衍生出的动画，实话说看完一季我都还没有明白卡牌的玩法规则，就感觉战斗挺酷的。看卡牌我想大家就是想要看一看一开始的神展开，姐姐爱弟弟这糟糕剧情吧，你个臭弟弟。我是少年，也有名人又可爱的九七年男孩，如果你喜欢我解说请点个关注，能不能给我视频点赞转发支持一下，这对我真的很重要，拜托拜托。